做全屋智能家居，8个装错就翻车的细节，90%的人都忽略了。1. 智能开关，零线要从灯接，还要预留好86底盒，且底盒深度5公分，否则模块装不进去。2. 智能中控屏，必须有零线供电，要提前规划好位置，同样使用86底盒，深度5公分，不然只能当电子钟。3. 网线预留，每个房间都要预留1根网线，客厅预留1根 AC 加 AP 组网，才能无缝漫游。4. 双控布线，智能开关不需要双控线，所以不用做双控布线，省着钱购买2个智能音箱。5. 窗帘和尺寸，单轨预留15公分，双轨预留25公分，不然只能拆吊顶反光。6. 人在传感器，要提前预留好电源线，不然就只能装电池了。7. 智能空调控制，中央空调需要提前预留1个插座给 V2F 供电，不然智能面板装了也控制不了主机。8. 智能灯带，若需要装智能灯带，要提前预留好3芯线，不然调色灯带只能装白光。如果你家现在正在装全屋智能，我发设备清单和水电预留清单给你。